我妈买的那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你会不会买呢？拆出来的东西绝对笑哭你。不信我们来打个赌。毛毛大脚趾，妈呀，吓死我了！是谁的大脚趾掉落我家啊？而且毛毛还这么旺盛。说啥呢？这是你妈我的装饰物。潮流脚趾头还能戴戒指。妈，你变重口味了。哎呀，这是我洞洞鞋的装饰，你不觉得很有创意吗？穿上就是最靓的仔。难道就我觉得恶心吗？压力大还能随时解压呢。Oh my god！ 魔性章鱼，这个我知道，最近超火的，不仅会自己走，还会唱歌。可是我妈买个玩具回来干啥？废话，当然学她跳舞啊！你看多有魔性呢！开玩笑呢，其实有重大作用。新款倒水端茶神器。天啊，这也行？没事，多练习几次就好。我爬杯子都不够你帅。那就今晚宰了炖汤吧。薯条冰箱贴，哇，我最爱的薯条啊，怎么是硬硬的呢？一天就想着吃。这是冰箱贴好吗？里面的薯条是收纳夹子，像我们吃不完的零食啊，夹起来就不容易坏，比什么密封袋都好用。早说嘛，买的东西都长得真奇怪。这叫创意，懂不懂？美金纸，哇，我捡到钱了，发财了！想得美，这是纸巾呢。你妈我这辈子终于体验一回，用钱擦嘴多炫酷，怎么扯都不会坏呢。和普通纸巾有啥区别呢？那你就不懂这个含金量了。上厕所用它的话，狠狠体验一回，视钱如粪的快乐。我的捏捏碎冰 vs 妈妈的手打炒冰，一年一度的夏日吃冰大 PK 开始啦！反正放在家务，你全包了。妈，你赢得了我再说吧，我是不可能输的呢，就凭我有这个神器。不就一个破水杯吗？开始吧，别废话，夏日炎炎，怎么少得了一杯冰沙？我看你对冰有所误解吧。你就静静看着好吗？我只需要揉一揉，捏一捏。不可思议吧？刚倒下去的饮料，不用冰冻就成碎冰沙？不可能！承认我赢有那么难吗？这一杯下去透心凉啊！来，我的宝子们先喝。等下肯定拉肚子，像我这样炒着吃，绝对营养又健康。不要问为什么要剥皮，反正你也吃不到，哈哈哈。打入冷宫搅碎，加入新鲜挤的酸奶，接下来就是一顿剁。咦，这么细能成功吗？麻烦把你的乌鸦嘴闭上，不要怀疑你妈我的厨艺。这不感觉就来了吗？等待个5分钟就可以切了，我不信你还没流口水。绵绵密密入口即化，一碗炒冰就搞定了。天啊，这你敢吃吗？到底选谁？你们说吧。我的天啊，用一根头发就能划拉出一朵美丽的花。用一根头发就能画出一朵花，那我一天掉几十根头发，那我不是能画几十朵花吗？你的头发问题有点严重啊，姐妹。那也没办法呀。但是我觉得它不是头发吧，应该是那个棉线，头发应该吸不了那么多颜料。我不信，我看它明明就是头发。那你用头发，我用棉线。好啊，我画出来肯定比你好看。吃一根下来。哎呦！那我就用这边这个棉线把颜料铺在杯子里，你这颜料有点干吧，不水润。把我的头发放进去沾颜料。看你都没有那个效果，你怎么说话那么温柔，好吓人啊！你是来搞笑的吗？这是一朵花，你告诉我这是什么花？就有点意外嘛，跟我想象的怎么不一样呢？别人一拉就行哦，怎么不行？这个啊，就是人品的问题，不能怪谁。见证奇迹的时刻来了，它就是这么个形状是吧？为什么你的也不行啊？我比你好。你说你这是喇叭花，那我这是66花。别人可以，我们就不可以呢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那个水不够顺。那我加点水，你再试一下。好，姿势一定要摆好，慢慢的来。Day 4。看好了，这是肯定能成功的。慢慢的来，不会有那个形状了哈，就非常有那种感觉了。小可爱，你们觉得我挑战成功了吗？
你说了怎么很心虚呢？因为我说是我，不用说我们。滚！假如你拥有一本格子本，也会画正方形，那你就可以轻松解锁5种摸鱼解压小手工。第一款兔彩虹，剪出画好的正方形，像一个字母 T。准备一条涂好颜色长条，在中间这里刮个口，直接串过去，最后把正方形组装起来，可可爱爱的涂彩虹，压力大就抽一抽。第二款空气捏捏，废弃塑料袋来一个，撕一层出来，覆盖在格子本上，画出的正方形绝对标准，不信你试试看。枕头里抽一点棉花，塞呀塞，塞满满，捏起来可柔软呢。来一个表情包装饰，怎么可以不可爱呢？我捏我捏我捏捏捏，就是不会变形。第三款切切乐，磁铁你有吧？把它藏在正方形里，包裹里面没人发现，就变成2个分不开的方块。不好意思，切一下吧，咔嚓咔嚓，就是不给你们一起。还能玩钓鱼，立马上钩的，怎么甩都不会掉。第四款拜拜月，先来画2个长方形，箍个美美的外壳，把发夹藏在里面，既能当成书签，还不错吧？无聊时拿起来掰一掰，啥烦恼都烟消云散。第5款蛋蛋乐，拿出正方形，贴上蛋蛋条，一按一弹很有趣，还能表演甩头发。好啦，跟着我一起点赞吧。你这个咋的啦？普普通通，好平凡，不如我这个。你个垃圾，我这还能当卡片送人？那我们来比一比，比就比 ，PK 这个我从来就没拍过，看谁的好看。好啊，用手机多方便，都不用画纸的。就你这个小成熟，能画成什么样我还不知道呢。我要画一个蓝绿色的圣诞树，惊艳你们！回，毛毛，画你的胡子，就这么随意，哗啦哗啦，都不用脑子去想。因为你没脑。换一个颜色覆盖上去。哎呦，还知道渐变哦。那必须呢。再叠多一个。哎呦，也不看他是谁，3000块钱学来画画，难道是假的？叠成白色的雪花。哇，真的跟雪花好像。那必须的呢。我再叠加一层绿色，这么咚咚咚。哎呀喂，你还学我渐变呢？谁学你了？不要脸！本来就是学我的，我本来这个就这么画的。死鸭子嘴硬，你才死鸭子，你死蛇子！啾啾啾！再来点布灵布灵，哇，还挺像模像样的，好好看。弄一些白色这上面的雪，点缀一些黄黄当圣诞灯。你以为你就有圣诞灯啊？我还雪花呢。完成啦！下面呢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肯定是我的好看。我的。这圣诞树谁画的比较成功呢？是蜡笔还是手机画呢？让老师们评判一下吧。那些年妈妈给我买的玩具，你想不想要呢？都说女儿是妈妈的小棉袄，时不时就来给我惊喜。你看，这又是啥糖果呢？一看包装就感觉很好吃。妈呀，吓死我了！喝不溜秋，我还以为是蛇，这玩意还会叫，所以我妈是故意整蛊我吗？哎，最近超火的乌龟好像是杯垫来着，一放下去就会大叫，哈哈，还挺解压的呀，就是用着有点残忍的样子。话说这表情半夜不会吓死吗？说好的烤鸭怎么是白色的？没见识，吃之前要晒太阳呢。你看，一下就红红火火，香喷喷，不知不知。这是什么原理呢？真神奇！天啊，我妈买的都是啥玩意啊？吃又不能吃的，解压神器啊！不开心就捏一捏，真的就这么简单吗？哼，就知道你没这么好心的，想喷我一脸，没门！烦死了！红红火火，气时气。错误，这个真爱感温气。如果我和你是真的母女，那么下面的水就会往爱心里去。我不信，这玩意能证明什么？哈哈，还好蹦上去了，不然跳进黄河也说不清。请问买只鸡干嘛哟？看着也没啥特别，就一个杯子，而且还很笨重。胡说，意义可大了。只要我往杯子丢几颗红枣、枸杞，加入热开水，盖上盖子15分钟，一碗热乎乎的老母鸡汤搞定。不仅营养好喝，重点还便宜。
大头和小熊，你们的零花钱现在在我手上，如果想要拿回它，你们必须用口罩做一个戒指。怎么又是你？你一天天都有完没完哦，真的烦人！别废话那么多，赶紧拿口罩去改造戒指吧。大头他还凶我吗？等下我就锤死他，锤死他！首先在边边涂上你想要的颜色。那我来一个玫粉色，哇，这颜色跟我的衣服好搭哦。把它剪出来，然后呢，再这样挤挤挤，出来的效果就有点洛丽塔的感觉，看上去就非常的少女心满满。但是呢，这样还没有完成，还要做2个小耳朵。再把口罩这条线剪下来，拿出一条3厘米的铁丝，把它藏上去，摆一个角，这样的耳朵就很可爱。小熊那个没涂颜色，我给它涂个红红。花里胡哨的，我这样纯纯就非常的可爱。耶，还纯纯的就很可爱，像你一样可怜没人爱吧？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哦？一天天说我没人要。那你现在有男朋友吗？我怎么没有啊？小凯，你们有哥哥姐姐吗？介绍给我。你连家姐姐都不放过，真太贪心了吧？姐姐又怎么可以做姐妹呀？我才不要跟你做姐妹。我也不要，学习好。把这个蓝色的一层，给它做成蝴蝶结的形状，用一条线给它绑住，就成一个蝴蝶结了，也贴上去。OK， 完成了。来比比谁的更好看吧。你们说哪一个好看？当然是我这个啦，你看，很少女心满满。小凯，你们说谁能拿回零花钱呢？那些年妈妈不让买的文具，到底能用吗？自律囚笼。我真的快受不了你了！你没事买个鸟笼回来干啥？还锁住不让打开的。妈，你误会我了，这可不是一般的笼子啊！你看里面一格一格。啥呀？你不是每次都骂我玩游戏吗？这下我把手机锁里面，你以后就不用担心我没好好写作业了。任你怎么拽都拿不出来，建议人手一个自律起来。放假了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巨无霸消脾气。不是我非要说你，谁会用这么大的卷笔刀？这怎么用你告诉我？我的手都能塞进去了。谁规定卷笔刀只能卷笔的？就不能卷点绿色蔬菜吗？一片片多薄。学习课余也要保养一下手啊！给我闭嘴！还能当个镜子照照呢。足球水杯。真不是我一个人想吐槽你。不是，我买个水杯又有错？都没我的手大，能装多少？我这是高科技隐形壶。孤陋寡闻了吧？1000毫升你说大不大嘛？随时随地收缩，重点还没啥异味。不知道的以为我带个球呢。眼影盘便利贴。读书不好好读书，学人家画什么妆？只会越涂越丑。你看有颜色吗？请问我就买个便利贴，真不知道你在激动个啥。超大书本抱枕。我看你是肉痒是吧？啥？你在说啥呢？我就买一本书咋了？学习英语从我做起。软绵绵还不会个手。困了趴下去睡，上课不想被老师发现，腰酸了当烤垫。请问我有错吗？喝完的奶茶袋子千万别再丢了，开启废物改造模式。第一款冰箱贴，把你喜欢的图案修剪下来，套个亚克力外壳，剪掉多余部分，背面贴上磁铁，就变成 IP 联名冰箱贴。第二款收纳包，挑选一个袋子，对其袋子底部剪开，再对其提手处剪开，然后将袋子一侧剪掉，就得到一张平面了。然后按3等份剪掉一边，再用一块贴住底部，两边对折做封边。把提手绳剪下来，不花1分钱拿下收纳袋，居然就这么简单。第3款纸巾盒，先沿着提手下方剪掉，接着沿着小黄熊轮廓剪，把小黄熊剪出形状，接着把袋子打开，放入纸巾调整位置，在两边边缘处打孔，把手提绳子穿过去，修剪合适长短，这样子一个好看实用。抽纸盒做好了。反正在抠搜人眼里就没有什么东西是废物了。说说你们还有更好的创意吗？我妈买的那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你会不会买呢？最近我妈突然爱上了网购，家里快递几乎成山了，拍出来的东西都能亮瞎我的眼睛。电视牙签筒，我以为我妈买了一个迷你电视机，结果啥反应也没有。没见识真可怕，人家可是高科技牙签筒，这设计这么可爱，你看一按就弹起来了，不仅实用又能摆设。咦？
那可以当成暗暗月。天啊，你别搞破坏！包鸡蛋器，这又是啥玩意啊？夹子又不像夹子。小熊这脑子没救了，包鸡蛋的懂吗？平时都是敲敲敲，包不干净还烫手。有了这个神器呢，一放一压就搞定。不信你们瞧一瞧。啥呀？拨在哪里？你说？应该是我操作失误，重来。这次有声音绝对行。我看你是来搞笑的吧？难道是我力气不够？不行的话，我当场吃。我的妈呀，壳都进去蛋里了，直接包着吃不香吗？浪费表情来着。包蒜皮，绿绿的啥玩意啊？这是大喇叭吗，小伙伴？啥眼光啊你？我这可是包蒜头神器，不仅不会手臭，随意滚来滚去，皮皮自然脱落。你是对剥皮有所误解吧？那应该是要捏一捏吧，这次肯定行了。没事，我还有一个呢。我怀疑也是至3岁的。胡说，我看过视频的。大姐，人家要剥皮先的。烦死了！商家肯定不会骗我的。请问碎了吗？就一个印。你说到底问题出在哪里？妈妈拆盲袋 vs 我拆盲袋，到底谁的更有气？废话，肯定是小熊我啦。你看我这包装多少女心，就是有点货不对版。还不如我的9块9一大箱，一看就是学霸专属。我就不信拆不出惊喜。快说说你们选哪个吧。这个有点意思，拿着很轻，摸着又很大，迷你便利贴，很贴心，还附带一支笔，厚厚的可以用很久呢。蝴蝶结皮筋，这个就值钱了。想当年几10万颗都没难倒我，这么小的图案，我不用1秒就搞定。虽然想不起这个卡通人物名字，反正就特别酷炫了。还能撕出来贴在课本或者桌子上。啥呢？钻石贴都过时了，猜猜语文能有什么惊喜？芜湖，一架不会飞的飞机。说吧，语文和数学哪一科是你的强项？为啥都是玩具呢？旋风陀螺转呀转，玩完还能当成橡皮擦。难道9块9就不配有好东西啊？鲨鱼矫正笔记，听说这样写字会比较好看。这小黄人长得有点奇怪，都没见你拆出个好东西，不会又是一样的吧？谁想要扣666？呵呵，是谁刚还取消我的？小时候的吹气球，厉害吧？飞机跑车都安排了。所以今天哪个更值？妈妈做捏捏，我做捏捏。有什么捏捏是我不会的呢？妈，你别得意太早，这次 PK 我肯定能赢。那就开始吧。看我来这外太空的捏捏。妈呀，丑死了！我用淀粉就能打败你，重点材料每家每户都有，看哪位聪明小可爱能猜出我要做什么。哈哈，熟悉的感觉呀，没错，就是这种效果，妥妥冰淇淋质感。切，不就非牛顿流体吗？你能这样弹一弹吗？好软好舒服呀，不过这样玩没啥意思，来给他打上几颗痘痘，看完你肯定投票我了。瞬间变成丑八怪，解压时刻还在后头。天啊，谁喜欢那么恶心的？先投入装饰物，把淀粉倒进去，像牛奶一样丝滑，盖上盖子，轻轻一捏很柔软，简单又实惠，一用力就变得很硬。这是什么原理呢？真的比什么粘土啥的都解压？幼稚，还不如我的挤痘痘。先戳一下，用力挤压，爆出来那一刻绝了，超级无敌大痘痘，一点也不恶心啊！妈呀，鼻子这个有点顽固，只能多戳几下了。这才是真正的解压玩具，挤不完啊！有谁能来帮帮我啊？说吧，今天谁的解压？如果你还不知道什么是解压版，那我就来告诉你吧。废弃纸板安排上，保证你会爱上我的。看完记得给我打个分，如果你也想我给你做，记得在评论区点菜。碧琪发夹、嘉儿魔法相机、叠叠乐发夹、梳子钥匙扣。这个谁能猜出是啥？芜湖旋转戒指、小马宝莉贴纸、毛绒卡套、必备钻石贴。大家对这个排版还满意吗？天黑啦，解压开启。
点赞评论就有机会拥有啦。我妈买的文具盒，我买的文具盒。今天我绝对能获胜了，你肯定找不到比这个厉害的笔盒。切，我还以为有多稀奇呢，而且你这个很容易刮到手，你看我的就无敌了，1秒飞100米呢。哇，比一比就知道谁能赢。就冲着这几个黄金字，一看就很值钱，一般智商不高的都打不开。不信我给展示一下，把剑匣子做成笔盒，不仅帅气还霸气。笔盒手中握一笔定乾坤，365度绝绝子。只有我觉得它是木头吗？别看我小小的飞机，各种搭配都很齐全，就连剪刀都有呢。你就说一般的笔盒哪里找？你以为的机舱，其实暗藏着胶带，再也不怕书本烂了没得贴。谁能猜出底部这个是啥？订书机你没有吧？还能偷偷藏零花钱。时不时还可以奖励自己一个笑脸，你就说多不多嘛？切，我笔拿走也能装东西，什么杂七杂八的，啥都能满足呢。磁铁吸附不易掉，怎么甩都没问题呢。突发时还能当做武器。我还直接能飞走呢，快点上飞机，朋友们。说吧，你喜欢谁的笔盒？那些年背着我妈偷偷买的玩具。臭小熊，又背着我偷买玩具是吧？妈，你先别激动，这可是我发家致富的第一步。我信你个鬼！该不会是黑暗实验吧？看到这个我就怕。妈，就说你看不懂的啦，工具来一包，还有各种神仙装饰物，一看就是做捏捏乐。不对，怎么还有笔芯？你就别瞎猜了。有小伙伴看得出来吗？反正我一点都看不懂。先把管固定住，投入各种颜色的珠珠，盖上盖子，挑选一条笔芯装上去。怎么看着像一条笔呢？算你还有点脑子，哈哈。哪个帽子好看一点呢？就这个小熊的吧，不用1秒一支流沙笔就搞定。我的天哪！还可以做毛毛球的，一针戳到底，来一点爱心亮片，漏斗的作用来啦，直接倒进去，也不会洒得满地都是，隐隐约约的小爱心。穿上兔子帽，妈呀，难道会有人不喜欢吗？切，能不能用还不知道呢。竟然这么小看我的笔，我还能做一只水珠的。拿出我珍藏多年的项链，来一点不灵不灵的珍珠，特意调了一个海洋色。Oh my god， 谁的笔这么仙气？每一支都是不同风格呢。你们说我去摆摊会有生意吗？妈妈做捏捏 PK， 我做捏捏，这个肯定没人比我擅长了。不用比就知道我妈输。拉倒吧你，臭小熊。那就让大家决定输赢哥。不投票我你会后悔的。小熊拿出捏捏材料，看吧，我就不信会有人不喜欢。什么？这么薄也叫捏捏？这次小熊绝对输惨。妈妈拿出捏捏材料。今天我的秘密就是发生泡泡。是时候展现我的画画技术了，随意涂一朵小花花，蓝天白云呀，1秒完成一幅画。请问跟捏捏有什么关系呢？别着急，我会变魔术。随便找个有图案的卡纸，把发生泡泡贴中间，包裹在里面，枕头抽一点棉花，我塞呀塞，捏紧，别透露风声。这不一下就搞定了吗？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装电池，拿来挂书包也绝绝子。切，这有啥特别的呢？选我就没错的啦。我喷，一喷就变大，一下就膨胀10倍都有了。谁还敢说我的不是捏捏？对比一下就特别明显，软软糯糯的，手感巨好。重点玩完还能洗碗擦桌子。别太得意，我还有捏捏糖，不开心你就捏一捏，掰一掰也软绵绵。所以今天谁能获胜呢？那些年妈妈不让买的文具，到底能用吗？手环？你小屁孩戴什么手环？而且5颜6色像啥呢？哪里？红配蓝绝了。还有这是笔好吗？我信你个鬼！天啊，难不成还能骗你？不用时就扣起来多方便，戴在手上好看又不占地方。薯片、肉呀，又买垃圾食品。谁说的？这是好东西，酥酥脆脆，嘎吱嘎吱响。信不信我给你扔掉？我就开个玩笑吗？人家只是橡皮擦，不信我擦你看看，好用又不掉渣。这一叠几块钱就能分给7大姑8大姨的。工具，偷拿你爸的工具干嘛？我才没有，塑料的你看，买1还送2，不过就是一支笔吗？既是学习用品，又是保护神器，还能当修理工具。
哈哈，超能力吸住手表。小时候特别羡慕别人戴手表，于是我今天实现自由了，想要什么类型都有，独一无二，没人有。哈哈，戴着好好看，重点还能调节长度，这么牛的便利贴，难道你不心动吗？哈哈，每天都能换不同款式。巧克力，远看还真以为是吃的，摸着手上还有巧克力味，其实只是一本迷你笔记本，还是情侣款的，挂书包当装饰也很酷。不信，给我咬一口。盘点学校课间的快乐，作业太多写不完啊！是不是压力山大？那就赶紧点收藏吧，和小伙伴一起做解压有趣小手工。星期二，不用钱的纸巾随便抽，揪一点枕头棉花，捏紧转呀转，再用皮筋扎紧，尾部修剪一下，打上表情腮红呀，裙边涂个天蓝色的，一个幸运晴天娃娃就搞定。有了它，考试绝对100分。星期三，没有尺子就用咕卡来做，打火机一边转一边加热。妈呀，第一个失败。用镊子戳2个小耳朵，就这样吧，再戳又要破了。用白色涂个底色，画出小表情啥的，哈哈哈，这应该叫小黑猫，串个链子就可以当书包挂件了。星期四，没想到护手霜也能养猫，先挤出一个大一点的身体，上面再挤一个小小的，两边再做2个小耳朵，最后再涂个小尾巴，擦掉多余的边边，不用2下自制护手霜，小猫咪就完成。星期五，我猜纳米胶你肯定还有，撕一点出来对折，外面这层膜也撕掉，塞入粘土，沾一点面粉或玉米淀粉，就变得特别软糯。你也来教个雪媚娘捏捏作业吧。原来放假在家也可以这么快乐。哎呦，暑假作业完成了，该做些什么好呢？那就赶紧点收藏，小姐妹一起做简单小手工。第一种拼豆豆，用完的笔芯千万别扔，给它涂上自己喜欢的颜色，剪成一小圈一小圈，准备一张格子纸，设计一个图案，一颗颗豆豆贴上去，就会变成一幅立体画，装袋子里随时都能拼，赶紧安排起来吧。第二种美甲贴，找一块透明塑料板，剪出一个长条形，吹出一个弧度，差不多像这样子，接着修出一个美甲形状，涂上喜欢的颜色，再一一贴卡纸上。妈呀，这光泽度绝了，太单调还能贴上贴纸，以后都不用花钱去买啦，戴上去也是很好看的呢。第三种舒肤蕾捏捏，万能纳米海绵又来了，画一个圆形，修剪出来，包裹上一层纸巾，多余的尾部去掉。你喜欢吃什么口味的呢？今天来做一个芒果的吧，最后再配上果肉，新鲜出炉的舒肤蕾搞定，无聊就捏一捏，还能当成小木鱼，双倍快乐，你不想拥有吗？第四种抽象表情扇子，吃完的面包袋子收纳起来，取下中间透明纸，擦掉多余的油分，画出一个圈圈，剪下来，再来做一个扇把，直接对折2半，加上去就可以啦。重点就是画抽象表情，涂上红嘴唇，哈哈，放哪里都很适合。当然风力也是嘎嘎大。自制4种迷你食玩，赶紧点收藏，和小伙伴一起做吧。第一款迷你烤肠，我不信格子本你没有，先来做个包装袋，大概这个格式，剪出来后折叠，随意涂鸦画个烤肠，红色粘土安排上，插上牙签，画出火腿肠纹路，塞入袋子里，简单2步就完成，1元1根，谁想要呢？第二款团子捏捏，废弃口罩不要丢，取出里面这一层，剪成4小块，塞入棉花，背面用贴纸固定，涂个草莓味的吧。剪一块黑色纸板，把团子粘上去，装入袋子，贴个标签，压力大就捏一捏团子吧。第三款3条糖，拿一块纳米海绵，分成2块，包裹上一层透明胶，涂上彩虹颜色，再贴上一层双面胶。隔壁老王借一点白砂糖，抹均匀，捏起来就很甜，感觉就很好吃的样子。装入袋子里，避免蚂蚁来偷吃，酸条标志不能少啊！你家龟龟来交作业啦。第4款来一碗粥，找一个瓶子，取下盖子，按照盖子大小画个圈，先做粥的包装盖，随意自己设计，用1根牙签来做筷子，取一丢史莱姆。我家的粥必须加料，盖上盖子，怎么样？你也来一碗吧。
直接撕开，筷子搅拌一下。说说你喜欢吃什么粥呢？我妈买的橡皮擦，我买的橡皮擦。你喜欢谁的呢？哼，小熊绝对想不到我能淘到这么新奇的橡皮擦。切，一看就是过期货，比都不用比啦。这是我买的橡皮擦，走开，没人会喜欢的。等了半个月的星星套装终于到了，不仅能学习，还可以玩呢。哎呀，拉肚子了。拉完当然要来个泡泡浴，一个字倍儿爽。这一套起码用1学期。你这带去学校，老师肯定没收。不像我这个时尚拖鞋，必要时还能伪装戒指，当然擦起来也很干净。眼瞎吗？这叫干净。现在的橡皮擦都这么内卷了，连火锅也不放过了。上课饿了，看着都馋饱了，拿一颗牛肉丸擦擦，小吃货绝对不能错过。怎么能少得了我的热狗？1份3根，什么麻辣原味甜辣任你选，我不信没人喜欢。那我这个能量棒，一看就比你的实在。难道只有我觉得是88吗？什么眼光啊？这是巧克力。我的最强老头来了，擦一擦就能改变他的发型，而且会变得越来越帅，几乎没人会抵挡得了。啊？怎么变光头强？